德国莱茵河畔尼德森林公园树立有著名的尼德森林纪念碑，是著名的旅游观光景点。可由吕德斯海姆小镇向西出发，沿途经过许多处的葡萄园。这是葡萄酒博物馆。沿着山坡上行，来到尼德森林公园。尼德森林纪念碑就高高树立在公园广场之上。尼德森林纪念碑是德意志帝国在西元1871年为了庆祝普法战争胜利以及德意志帝国的建立，而在莱茵河畔所建立的胜利纪念碑。纪念碑的中央主体是一座高达10.5公尺的日耳曼女神雕像，右手高举神圣罗马帝国皇冠，左手则持帝国的宝剑，象征了德意志民族的人格化。而日耳曼女神雕像的下方是一个巨型浮雕，描述骑着马的皇帝威廉一世、贵族、军队指挥官以及英勇的士兵们。而浮雕的下方则刻载着俯瞰莱茵河的诗歌，歌词内容则是根植于历史上的法国与德国世仇，流行于普法战争和第一次世界大战期间。由此公园可向下远眺莱茵河两岸，与大片的葡萄园。旁边还有一座小凉亭。回程再跨过莱茵河，回到法兰克福。建议您有机会来德国的时候，不妨到莱茵河谷、尼德森林公园走走看看，明天会更好。阿Ben德国报道。